口罩可以是说这次疫情爆发之后牵动了所有的人，从一开始家家户户缺口罩，到后来还能支持国外，很多人的人心人性都在这个口罩面前被折射出来。我想在你觉得难过的时候为你唱这首小小的歌。开始。你告诉我他们哪个不缺口罩？别怕忙碌，他隔离了病毒，但是我们不希望他隔离了人心。偶尔超负荷，记得还有我一直陪着。不好意思不好意思，我再来一条。再来一条吧，我前面也不好。你已成为我生命的一部分。没有见过你，他不是平平白无故的，他是有很多很多的没爱完的。向他们致敬。天会蓝，心愿会有彩虹来延伸，努力的每一寸。真的很佩服工厂的工人们，他最里面那个至少120度。我刚才问他们怎么坚持下来的，他们说习惯就好了，我觉得太伟大了。家人同一个地球，同血脉同根，我们在一起。机会好不好？